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金。我们今天就要开始我们的环岛的活动。然后呢，首先介绍一下我的另外一个伙伴。第二位伙伴，你好，我是不甘寂寞的主唱。他是不甘寂寞主唱，叫做建志。对，建志要跟大家打声招呼。耶。然后本来我是就有要计划想要坐一台舞台车，然后到处去表演这样子。然后那时候上个月建志就说，不然我们就去环岛好了。他想要去环岛卖爆米花，他做的爆米花超级好吃，大家可以来吃吃看。然后那我就到处去表演，他到处去卖爆米花这样子。然后我们现在今天看看今天，哇，下了这么多天的雨，今天好天气啊！我们现在就要出发到我们的第一站，要去哪里？第一站就要去我们的台中主场，台中主场，为什么？因为是台中人。你是台中人？屁啊！他是屏东人。你看这面是建制方，我们这台车花了，好，来来来。来，我们喷漆喷得很辛苦。好，OK， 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就要出发到我们的第一站，第一站是台北，屁啊，台中老虎城，第一站跟最后一站都在台中，那希望大家有空可以来探望我们一下，然后吃吃爆米花，听听歌，好吗？还没做好，他明天开始做，明天第二站在彰化园林那边，再拖一下专线，一下，对。下你们看到专线，对，不甘寂寞，爆米花，不是啊，是不甘寂寞了，Kenji， 来，这个，把他的 logo 设计的比我还漂亮 ，Kenji， popcorn， 好 ，OK， 那我们就出发喽 ，Let's go， yeah。笑有为不自卑，懂得什么是珍贵，那些美梦没给你我一生有愧，假如我年少有为知进退，才不会让你替我受罪，婚礼上多喝几杯，这里现在哪位？